我们今天要上第九课啊，我们这节课是那个画图的最后一节课这样子啦。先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我们的那个课总共应该有那个，就是我不知道有没有讲过啦，给大家看一下好了。我们在那个网络上的课其实总共有23堂嘛，那但是问题是那个问题是这个进这个第10堂到第16堂，那个明年才会上，今年上的是17到23，第九课之后下一次就上17课这样子了，好不好？所以这个我们今天是我们最后一节画图的课了啊。其实那个教到今天的那个画图，其实在大部分状况下都可以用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要画的第一个图是什么？今天要画的第一个图是 ROC 客服，这个是除了就是一般描述性的什么。直方图啊、圆饼图之类的以外，那两个常见的统计图，一个 Kapler-Meier 客服，另外 ROC 客服，这就是第二个 Kapler-Meier 客服。我们上节课已经学过了，这样子。那我们今天学 ROC 客服，我们来看一下它是怎么用的。这边有没有人不知道 ROC 客服是什么的？哎，都知道，这么厉害，真的假的啊？就是这个，我很惊讶哎。或者好，没关系，没关系，我们那假设都知道，那这样最好，好不好？这样我们只要学操作就好了。好，这个首先我们先把档案读进来。这个档案我们一样用那个我们从第五课就开始用的这个 example data，然后把它读进来。好，读进来了以后，这笔资料就跟之前长一模一样，没什么特别的。好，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我们今天要用的这个套件是什么。我们今天用的套件是 PROC 这个套件，这是一个，这个套件拿来这个就是画 ROC 客服的啊。下载套件这个事情就这个大家现在如果是用笔电就先自己操作了啊，如果不是的话，等一下第一步就先下载套件，好不好？好，我们继续。好，那 ROC 客服它的这个我还是稍微解释一下它的这个构图的方式好了。它构图的方式啊，是它的 x 轴是特异度，y 轴是敏感度，然后这个然后给定任何一个这个，它是要用一个连续变项对一个类别变项做预测。那这个连续变项，假设有100个切点好了，假设有100个切点，就从小排到大，它有100个切点，每一个切点，如果把每个切点以上当做阳性，以下当做阴性。那这样我就可以计算出一个敏感度跟特异度嘛，可以理解吗？就是我把一个连续变项二值化，然后我的因为我的 outcome disease 有跟没有嘛，对不对？所以我就可以把任何给定任何一个切点，我就可以画出一个敏感度跟特异度，计算出一个敏感度跟特异度。那它把所有的敏感度跟特异度连线连起来，这就 ROC 客服。那因为敏感度跟特异度它是有这个，就是我们两个同时都高这件事很难嘛，对不对？所以，在正常的状况下，怎么了？发生什么事？哦，没有了，凌晨没事哦。刚刚看着我，好，看着我很好啦，只是我不知道你刚刚在讲什么。好，那个，如果敏感度跟特异度，这个，因为他们有互相，就是如果要敏感度高，理论上特异度就会低啦，所以他们两个平均起来应该是0.5这样子。所以，如果 ROC 客服这个敏感度跟特异度，你把那条线画出来，发现它都在0.5。加起来0.5，就是这条斜直线附近，那就代表很差，这样可以吧？好，那我们来画一下这个 ROC 客服，要画非常简单。好，这个是我用我的二元变项是 disease，然后我的连续变项是 EGFR，然后我用 ROC 这一个语法啊，注意哦，你要先 library PROC，好，然后 ROC。括号，然后先放这个类别变项，再放连续变项，然后等于一个 ROC 物件。等于完了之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物件，我们再次问一下它的 class，这是一个 ROC，所以这是 S3 class，对不对？我们来 print 出来，我们看到哦，area under curve 是0.556，好，这样大家看得出来吧？好，plot 这个函数，我们上次是不是在教 Kapler-Meier curve 的时候有讲到 S3 物件，除了直接 print 出来会有不一样的东西？Summary 有可能有不一样的东西以外，plot 这个函数直接用，有时候也会有效果。好，我们直接对这个物件画 plot，然后 color 等于 red，按下 run 之后，你就可以看到，这就是我们的
这个 EGFR 对 disease 的 ROC 克服，这样可以吧？这样可以接受，这样是不是蛮简单的？这简直不用什么技术，对不对？好，那做完这件事之后，我们来想一下，你 ROC 克服画完这条这个 ROC 克服之后就没事了吗？好像通常不是吧，对不对？想一下还有什么关键的信息这个 ROC 克服没有提供给我的，至少当下没有提供给我的切点，对不对？可以吗？我总要找个切点吧，对不对？那切点怎么找？我们来看一下。哎，这个敏感度，这个 ROC1 我们说 LS 可以找那个 S3 物件里面的东西嘛，对不对？当你按下 LS 之后，你发现里面有非常多的东西，它是一个 list 的结构，对不对？里面最特别的是有 sensitivity 跟 specificity。 好，这两个东西显然就是用这两个东西来画出 ROC 克服的，对吧？可以接受吗？显然就是用这两个把它画出 ROC 克服。我们现在来做一个实验好不好？这边有一个 ROC 克服，然后 sensitivity ROC1 specificity。 我们来做一个实验，就是我们现在开一个空画布 plot new，然后 plot window x limit 等于我们一样从1到0，然后 y limit 等于0到1，然后我们故意画一条 lines， ROC 克服不就是画线吗？对不对？然后我们把特异度放 x 轴，敏感度放 y 轴，啊 color等于 blue 好了，好不好？来，我们现在来按 plot new 看一下这一行哦。现在是不是空画布？好，然后我们指定它的 x y 的范围，应该不会有什么改变。再做 lines， 看到是不是跟刚那条线一模一样？看一下上一张图哦，我们直接按 plot new plot ROC 克服，看到了吗？这两条线长一模一样，对不对？所以大家都知道，这个线就是敏感特异度当 x 轴，那个敏感度当 y 轴画出来的线哦。这样可以吗？好，那所以我们现在要找出的切点在哪里？我们可能正常来讲啦，我们找到希望找的切点就是敏感度跟特异度加起来是最大的地方，所以我们是不是可以把敏感度加上特异度加上敏感度，这是不是每一个点的敏感度跟特异度累加起来的值？这样可以吗？这是每一个点敏感度跟特异度累加起来的值哦。那我们可以用一个函数叫 which max 来找到哪一个哪里有最大数。好，找到了第407个点有最大数，可是第407个点在哪里呢？第407个点我是不是可以用敏感度407，特异度407，这个点是不是就是最大切点那个位置，就是敏感度跟特异度累加起来最大切点，我是不是可以用 point 把那个点给描上去？这样可以吗？好，我们来看一下哦。好，最重要的是那第407个切点，它是切点到底是多少？好，我们可以用 threshold 找到它 cut point， 我们发现这个 cut point 是当 EGFR 大于 33.4， 我们把它当阳性的时候，有最大的敏感度跟特异度。好，现在我就可以把那个点把它点上去咯。好，来 plot 画上去了以后，我们来 point， 注意这个 point 哦，我把 specificity 这个 position 这个第407个点当 x 坐标，那个 sensitivity position 这个点当 y 坐标， PCH19 就是原点原实心点，然后 CX 等于2代表我需要大的点。我按下这一行之后，看到了吗？这个点被我标上去了，这是不是我想要在这张 ROC 克服上所表达的关键信息？可以接受吗？可以哦。好，那我们继续，我们可以加上一些那个 description， 这个 description 一样，它的位置我们希望是在敏感度跟特异度的地方，然后这个我们要把 cutoff point 把它写上去，这个 pest 这个函数是把我们的这个文字把它贴在一起。当你达到这一点之后，
哎，你看，它写 custom point 多少，然后 sensitivity specificity 多少，所以我们执行完这一行 point， 哎，那个执行完这两行，把 description 把它贴上来，然后用 text 这个函数把 description 放到我的图上，在下面是不是你就可以看到我的这串注释？这样可以吗？这个是不是很重要的一个功能？这样子我才有办法。这个我们前面学那么多，为我们的图片加料，就是为了在我们图片画出来之后，我们想要下注解，我们更好的可以在图上面作画，总不会这个文字让小画家或者是 PPT 来加吧，对不对？好，那画 RC 客服的时候注意一下，其实我们很少会同一张 RC 客服就只画一条线。其实我们经常会一次画好几个 RC 客服。举例来说，我们现在有对 EGFR 预测 disease， 我们有个叫 RC1， 然后用 SBP 预测 disease RC2， DBP 预测 disease RC3。 那我们现在重新画 RC1， 好，是不是画出了一个这个第一条 EGFR 对这个 disease 的 RC 客服，这样可以吗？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要加第二条在同个图上面要怎么加，来看着 plot RC2 color 等于 dark green 深绿色，然后 add 等于 true，add 等于 true 是一个关键哦。当我按下 run 之后，你就发现第二条绿线 based on 这个底图直接被加上去了，这样可以吗？好，那所以要加上第三条线也不是那么难了，因为就 plot RC3 然后 color 等于 blue， 然后 add 等于 true， 这样第三条线也被我加上去了。好，这样子我是不是可以把 legend 的把它放上去？ legend 的放在哪里呢？放在 button right， 所以放在这个地方。当我按下 run 的时候，你就会看到 EGFR、SBP、DBP。好，这种 RC 客服视野非常常见，就好几个 RC 客服叠在一起，在 R 里面画这件事情，看起来一点都不难，对不对？好，我们继续。好，画完图之后，我们会不会很有兴趣一件事？请问一下 EGFR 跟 SBP 这两个谁对 disease 的预测能力比较好？那我们这个时候要看什么？我们看的当然是 EGFR 的 area under curve 0.556， 对不对？那 SBP 的呢 0.5644， 哎，所以 SBP 的预测能力比 EGFR 好。哎，可是好完之后，我们下一个问题是什么？哎，可不可以帮我做个检定？帮我做个统计检定？在 R 里面要做统计检定，哎，这个怎么统计检定的？有点复杂，好不好？我们就不教了，真的有点复杂啊。不过我是会的哦，如果你真的有兴趣，你可以下课来问我，好不好？好，这个检定 area under curve， 我只能说检定 area under curve 不是用代公式检定的啦，它是用数学实验做的。如果你们知道什么叫 permutation test， 你们就会知道了。这样子，好，那个。RC 点 test 这个函数可以帮助我们去检测两个 RC 客服他们之间彼此有没有统计显著差异。按下 Enter 之后，告诉我们第一个 RC 客服是多 area under curve 是多少，第二个 area under curve 是多少，它的 p value 是多少。好，这是不是很重？这是不是也是我们在分析的时候很重要需要用到的东西，对不对？好，我们继续。好，当然你可以比第二条线跟第三条线有没有差别。哎，也是有差别，这样可以吧？好，哎，你就会发现，哎，怎么差别那么小，还是有差别啊？样本数大嘛，对不对？好，图片看起来差异不大，但是却有显著的差异。可是仔细想想，你告诉我这三条有差异，你信吗？我好像不太信啊，对不对？所以其实统计检定的结果有时候参考就好了。哎，他只是说有差异，他并没有说差异有多大嘛，对不对？比零大的差异而已，这样可以齁。好，我们继续。好，那 RC 客服啊，它有两种用法。第一种用法就是我们前面讲的，我们有一些研究会同时比较多个不同的 marker， 然后对 disease， 对我们的 outcome 啊，不见得 disease， 对我们 outcome 预测能力。好，另外一种是我们可以把它拿来当做逻辑思回归的evaluate 它 model performance 的工具。好，举例来说，我们现在有 Model 1、Model 2、Model 3， 我们把这里都删掉。好， Model 1等于用 SBP 预测 disease，
这样看得懂吗？这个是第七课的时候就有教到了，用 SPP 预测 disease family 等于 binomial， 所以这是一个 logistic regression， 对不对？ wrong。 然后第二个是 SPP 加上 diabetes 再预测一次 model 2。 接下来 SPP diabetes 加 education 加上后面还有一个是什么，加上 income， 好，再预测。所以现在我们有 model 1 model 2 model 3这三个 performance 谁比较好？我不知道，越放越多越好吗？不知道。在 logistic regression， 那在线性回归是不是有一个叫 R square 的解释力这个东西，可以帮我们 evaluate 它 model 的 performance 的上升程度？在 logistic regression 里面，很遗憾不太有这种指标，所以其实很多人会用 area under curve 来当做指标。怎么用呢？我们 model 预测出来的这个值叫 fit values。Fit value 是什么呢？是我根据我的自变量，然后把那些参数带上去之后，我就会有个线性预测值嘛，对不对？把它转换成几率，这就是每一个样本是 disease 的几率有多少。这个几率是介于0到1的。我们把这个东西当作是连续变量，然后把 disease 当作是那个类别变量，二元类别变量，我们就可以画出 ROC1、ROC2 以及 ROC3。注意哦。Model 1里面的 Y 是 binary variable， Model 1里面的 fit values 就是我刚刚讲那个几率是连续变项，这样我们就可以画出 ROC1、ROC2、ROC3。 ROC1 它的 area under curve 0.544， 这个很正常，因为刚刚 SPP 我们已经预测过了嘛，对不对？好，接着 ROC2 呢，将第二个变项哦还变少了，这样可以吗？ ROC3 呢又变得更少了，不见得会变多，这样可以吧？好，为什么没有变相增加 performance 没有上升这个问题，其实它其实重点就代表你加的东西没有用，好不好？那这个东西有很多统计上的 issue， 我们就不先谈了。好，我们现在把那我们怎么去 visualization 我们不同 model 的结果呢？我们可以用 ROC curve 把三条线都画上去。好，我们把 plot ROC1、plot ROC2、ROC3， 这样我们是不是三个 model 的 performance 都被我们放上去了？然后接着我们再给个 legend， 好，这个是不是就是告诉我 model 1哦它的 performance 在哪里 ？model 2 performance、model 3 performance， 所以这个是不是就是可以就是帮助我们去 evaluate？加入不同变项这个 logistic regression 的 model 的 performance， 这样可以吧？好，我们继续。这个其实这个 ROC curve 的应用大概都到这里为止，好不好？好，那我们现在来做一下练习一。练习一在做之前，我们首先要做第一件事，就是请你先把这个前面的练习题全部 run， 前面的部分全部 run 过一遍。然后接下来第二个是，如果可以的话。你可以这个我刚刚好像把练习一做完了，我刚刚已经把练习一做完了，好吧，你们还是练习一下好不好？我等一下还会再示范一次。我刚刚在上课的过程中，其实我已经不小心把练习一做完了，就是亲手画出这个敏感度、特异度，然后画出 ROC curve。不过啊，既然我已经把练习题做完了，我在等一下示范中，我会示范一个更 high level 的做法，就是我不用套件。我用回圈把 ROC 客服一个一个切点的敏感度特异度给它计算出来，好不好？那我们就做一下练习。好，开始。我们先来看一下，就是我预期你们都应该会做标准答案。好了，这个我们 ROC 1 2 3已经做好了嘛，对不对？那我们预期的标准答案就是，我们要画的时候，我们不要用 plot 这个函数，我们要画一个新画布。开个新画度 plot 点 news， 然后 plot 点 window， 注意一下我们的 x limit， 我们的 x limit 这个轴是从1到 0， 不是从0到 1， 所以我们这里要写的是 10， 那我们的 y limit 呢是0到 1， 所以我们这边就是写 01， 然后接着 lies ROC1 里面的
PEC ICITIS 好，然后 ROC 2.1 里面的这个 sensitivity 好，然后 color 等于 red。LWD 是那个线的粗细，我们可以给它举来说2这样子。好，我们这样重新画。好，你看到就是这个，我们看到就是这张图嘛，对不对？好，接着如果我们要再多画几条线呢，我们就把2改成2，然后3，这样3，这个都不能都 red， 这个可能要 blue。然后这个dark green， 好，那我们要怎么把坐标轴刻上去？把坐标轴刻上去，这个我们上节课有教过 axis 这个函数嘛，对不对？一就是这个，然后 at 等于，举例说 at 等于这个0到10好了。那这样子的话，你看到第一个坐标线就被放进去了，这样可以吗？那第二个坐标2、3、4，好，这里01 ，Y 轴我们这里给它 position 等于0好了 ，position 可以等于0，这个我们上节课有教到了，它会跟另外一个轴以原点相交。我们全部重新再做一次。哎，为什么？哎，太神奇了！为什么不给我？还是我们 position 不可？哦 ，position 这两个不可以是零，这两个应该是要一。再次，好，看到了吗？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我们的这个就是 ROC 客服，就是首科的结果。好，我们这样首科完了之后，我们知道就是，其实 ROC 客服就是特异度跟敏感度的这个系列把它画出来了嘛。那我们下一个我想给大家示范的是，举例说我们现在做完这个 ROC 1之后，我们的 ROC 1只涉及了这些东西嘛。我们的 ROC 1这个做完了以后，我们是不是得到了 ROC1 的 specificity 跟 sensitivities， 那我想知道是这些数字我们到底是怎么取得的？我们现在来写一个程式把它手算出来，好不好？好，怎么算呢？来，我们来看一下。首先，我们叫我的敏感度等于 repeat， 我们先走 potential cut point， cuts 等于什么嘞？来 ，model one 里面的 fit value， 这个是我们的连续变项，对不对？我们来 sort， 把它做排序，做完排序之后，然后我们把这个 duplicate 的删掉，这个是 sort value，sort values 做到了以后，我们把 sort values duplicate 的删掉。好，现在的 sort value 长度为多少不是很重要，重要是它们中间每一个相隔的是不是就是它的 potential 的切点，这样可以吗？好，我们来看一下哦 sort value， 我们看一下它的 length， 总共有912个数值，所以说它的 potential 的切点有几个，是不是911，然后将头为两个，所以是900，总共有长度应该913，我们要找出913个敏感度跟特异度的组合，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里是不是913，好不好？好，这样看到了吗？这样知道它怎么做出来吗？我们继续好不好？所以说，我的 cuts 就等于什么嘞 ？sort value 第一个不要，然后和这个加上 sort value 最后一个不要，
然后加起来之后除以二，这个是什么？就是前减前加后除以二，所以就是 potential cut point 嘛，对不对？好，这样做完之后，我们的 cups 是不是911？然后我们再把就是所有数字都一定比负无限大大，负无限大还要大嘛，对不对？然后再把 cups， 然后再把 INF 就是无限大，这样子我们就有，这样子我们的这个 cuts 就有这个913个切点了。好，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 sensitivity 的组合 my sensitivity 等于 repeat 0，然后 length cuts 数是，然后我的特异度好，我的特异度也可以。那现在我就可以做回圈了哦。我做回圈的时候，我先做 i 等于23好了。我现在随便做一个数字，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要怎么做。我们做 i 等于23的时候 ，i 等于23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可以把这个就是 cut val cut x 是不是就等于这个 model fix value？它是否有大于 cuts 第 i 个 cuts， 这样可以吗？因为这样子的话，这个如果有比这个数字大的话，它就会变成 true， 剩下的就会变成 false。我们来看一下它的 run， 是不是有些大部分是 false， 但有一些 true， 我们看 table 就知道了。哎，全部都是，怎么会这样？i 等于123，再一次。哎，怎么会全部都是？哦，我忘记除以二。哎呀，谢谢，我都想说怎么会这样子嘞？好，谢谢，太感谢你了，好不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的 table。好，总共就有一些点比它小，有一些点比它大，对不对？好，太感谢你了，这个等一下告诉我名字好不好？我们加个分好不好？哎，这个看出这个我程式有问题，这个、不容易啊，这个很罕见的事情啊。好，我们继续。那这样子的话，我们来看那敏感度是什么嘞？敏感度是不是就是所有有得病的人里面，所有我们来看一下敏感那个这个 disease 这个，这个disease 是不是在这里 ？disease 在哪里？哦 ，dis model y， 这个是不是我们如果 table model y， 然后 cut x， 我们是不是可以就获得敏感度跟特异度了？敏感度这样是多少？敏感度是不是有得病的人里面被回答出的机会？所以是这两个数字加起来分之653，可以吗？啊，特异度嘞，没有得病的人里面被回答 negative 的比例，所以4加237。分之四，这样可以吗？好，所以我们要怎么去计算我的敏感度呢？我的敏感度第 i 个敏感度是不是就等于这个上 model 1 y 等于一，这个就是所有有得病的人嘛，对不对？分之所有有得病人等于一，同时他的 cut x 也要等于 true， 这样可以吧？好，这个就是我的敏感度，对不对？那我们来看一下我的敏感度是多少，我敏感度是 97.3， 这样可以吗？那我的特异度咧，我的特异度就是这里0，然后这里是0，这里是 false， 这样可以吗？好，这样我的特异度多少？是不是 1.6%？ 那我是不是可以用 for 回圈把它框起来 ？for i in 1到多少 length cuts？ 好，这样子我就可以把我的敏感度跟特异度算出来了。好，把它全部算完。好，全部算完之后，我要怎么验证我这个答案，对不对？
我用它减掉我们那个 ROC 客服这个敏感度画出来这个敏感度嘛，对不对？可以吗？减掉之后你发现什么？通通是零，所以我算的没有错，这样可以吗？那我们再来看一下特异度，我的特异度减掉套件算出来的特异度，好，看到了吗？也通通都是零，所以它的 ROC 客服那个 ROC 这个函数，它背后的原理其实就在做我现在做的这件事，这样可以吗？好，我现在等于是把手磕出来哦，因为我刚不小心发现我的那个就是练习题的答案前面已经讲过了，所以我现在决定 demo 一个进阶版的给你们看一下。好，我们继续看第二个小节，那个部分就是有兴趣的再回去参考就好了，没有那么重要，反正套件可以画出来嘛，对不对？好，第二个是，你还记不记得我现在要教大家调颜色？我们上一节课颜色是不是给了大家一个 document？叫 R colors in R， 然后那边有好多种 color， 对不对？那我们现在想要教大家调颜色，怎么调颜色呢？我们来看一下。首先，我们来先讲为什么要调颜色好了。来，上个礼拜啊，我们画了一张散布图。这个散布图是用 SBP 跟 DBP 做这个散布图。那做完散布图之后，你发现什么？这个每个点几乎都粘在一起，对不对？每个点几乎都粘在一起，这样是不是不是很美观？对不对？那我现在我这样看起来就是一坨点啊，对不对？而且如果啊，如果你把 PCH 用19，像这个是空心圆点，你还可以勉强看出哪些地方比较密，哪些地方比较不密嘛，对不对？那假设你用实心圆点呢？你用实心圆点，就是这里 PCH 等于19，这就是实心圆点。好，请问一下哪边比较密，哪边比较不密？难道我们只能靠想象了吗？说中间比较密，当然不能这样搞啊，对不对？所以说我们要有一个方式来呈现中间比较密这件事情，对不对？好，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呈现。好，在 R 里面啊，我们的颜色到底要怎么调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先来做一个实验。我们先撇除刚刚那个，来。首先我们的 XY 坐标总共在10、01、-10、-1，我们要各标上一个点，然后我们要给它不同颜色，这个颜色分别是井号 FF0000， 这是什么意思？来，在 R 里面颜色我们可以这么表示，就是除了你可以打 red 以外啊，好不好？如果你想喜欢在小画家里面调颜色，或 word 里面调颜色，你会不会注意它这个红绿蓝它是不是可以调0到25，然后随便调个颜色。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印象啊？没有印象啊，自己打开我的填选其他颜色的时候，你会发现它会给你输入0到255三个数字，输入完之后你就会获得一个颜色。在 R 里面用的是16进位 ，FF 就是16×16，再加上16，这样可以，这样懂意思吗？这就是255那个数字，它用的是16进位的表示法。那前面两个位。前面两位是红色，中间两位是那个绿色，后面两位是蓝色，所以这个点是纯红色，这样可以吗？这个点是纯红色，但后面你有没有发现它的色码有8码，就是红、绿、蓝，那还有后面两码是什么呢？后面两码是透明度，后面两码是透明度哦，注意哦，好。透明度 FF 的时候就代表完全不透明，透明度80的时候就代表透明度 50%。 为什么 50%？ 因为我用的是16进位哦，所以 F 的中间是8哦，这样可以吗？好，然后00000完全没有红绿蓝，全部都是0，就代表它是黑色。好，我把这个点 plus 上来，这个点纯红色，这样可以吧？没有透明色嘛，这个点也是纯红色，因为它这是完全不透明，这个点是半透明的红色，这个点是半透明的黑色，这样可以吗？这样可以了解色码的意义吗？色码是一个很好玩的东西哦，在 R 里面你可以调颜色，这件事情很重要，好不好？来，当你会调颜色之后，哇，那刚刚那个散布图的问题不就解决了吗？那我用半透明的颜色上去好了，对不对？因为如果我用的是半透明的颜色，它就有深浅的差别了嘛，对不对？好，我们来试一下。哦，对，如果你懒得自己想色码了，你想要直接调百分之几，有个函数叫 RGB，
100%红色，0%的绿色，0%的蓝色，然后加上0.5%的透明度，你出来就是 FF000080。就是如果你懒得去自己去计算16进位的那个数字，你可以用 RGB 这个函数帮你获得你想要的色码，这样可以吗？好，继续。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把刚刚的这个散布图来，我们把刚刚的散布图把它改掉，我们的颜色是井号000000，所以是黑色，对不对？然后透明度是30，所以是一个不太透，就是很透明的一个颜色哦。我们按下 Run， 看到了吗？它是不是就有一些深浅度的差别了？当然了，这边挤的还是太密了，所以我们还是看不太出来这边到底有多深，对不对？那我们要不要再更不透明一点？就像我们这边用10，好像有更好一点，但是这里又变得太不明显，对不对？这样可以理解啊。但是至少我们可以，我们对我们的图的掌握度又更高了，对不对？好，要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我们开有一个函数叫做 smooth scatter。smooth scatter 啊，这个函数就是我们本来是用 plot 嘛，现在我们改成 smooth scatter 这个函数啊，可以帮助我们一样哦，也是一个就是 SVP 跟 DVP 的散布图。 smooth scatter 它可以帮助我们把这个色阶由浅到深很 smooth 的帮我们调好那个颜色的深浅，这样可以吗？哎，这个看起来是不是就又更美观了一点？ smooth scatter 这个函数。好，不过我跟你们讲啊， smooth scatter 这个函数我不喜欢用，等一下你们就会看到，我们等一下练习题要给大家画更好看的图，好不好？来，继续往下。那我们其实还可以帮 smooth scatter 加注释，这个有点难，你需要 Google。 你 Google R Engine smooth scatter 之后，你会发现如果你安装一个套件叫 field， 你可以用这样的程式码帮助这个 smooth scatter 画上 Engine 的。看一下，我们直接复制贴上。哎，这里还有颜色深浅度代表是密度的差异，这样可以吧？这样有没有看起来很厉害的感觉？好，我们要给大家看更厉害的，来练习二才更厉害的。好，练习二，你刚刚看到 Google 带给你的效果了嘛？对不对？到底 Google 可以带给我们什么好处呢？来，如果你 Google R Scatter Plot， 然后找图片的话，你会发现这张图看起来蛮好看的吧？对不对？它是用不同的色阶去代表这个颜色深浅，那不是用透明度了。用透明度有什么缺点？用透明度太边边的点，那些只叠了一次的点，它会几乎看不到，很不透明嘛，很透明嘛，对不对？可是如果用颜色深浅呢？哎，那不是很好吗？对不对？所以来，我告诉你，请你点到这个网页，在讲义上面，你直接点这个超连结，你可以点到这个网页。点到这个网页之后，你会发现有人，他一开始也只会用透明深浅度调颜色，然后接着，然后他说他想要画出类似 MATLAB 画出来的图， MATLAB 可以画出类似这种图，颜色浅蓝色，颜色深到红色。好，下面有个人给他一个示范，你直接复制贴上，注意哦，直接复制贴上。我们开一个新的语法，直接复制贴上，全部 run 一遍，你就会获得一个有深浅度，我们把它清空好了。全部复制贴上一遍，你就会发现它可以用 X1 X2 画出一个由深蓝色到红色深浅度不一的散布图。好，但是显然它用的是自己的 data， 对不对？好，在这里我已经把它改成我们的 data， 用 SVP 对 DVP 画出一个一模一样有深浅不同的颜色，请你用刚刚这个人给的这串程式码来改。至于怎么改，这个就要靠各位的想象了，好不好？把它改成，把别人的程式码应用到自己的 data 上面，这个是学程式语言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哦，就是要懂得如何抄，这样可以吧？好，那我们现在来练习一下，好不好？给大家10分钟的时间，这一题我希望大家都要做出来。我们来看一下这题要怎么改啊？这题你要抄别人的程式码，这个其实第一件你最重要的事情，你要看懂它的每一行程式码在做什么。如果你只是这样子复制贴上，跑出来是跑出来了，但是这可能不是我们要的结果啊，对不对？因为我们要把它用到自己的 data 嘛，对不对？好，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一行在做什么。它其实有写注解。其实正常来讲，在抄的时候，别人给你注解的机会很小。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一行在做什么。第一行，RNORM 我有教过吗？好像没有，对不对？可是
虽然没有，可是我还是可以透过执行完这行之后，看一下 X1 这个物件到底是什么吧。这 X1 这物件是什么？哦，它是一个看起来就是有很多数字嘛，对不对？所以它是一个数值向量，对不对？这是一个数值向量。好 ，X2 呢 ？X2 它好像对 X1 做了一些运算，嗯，还是看不太懂。但是如果你问它 class 是什么，它也是一个数值向量，对不对？这样可以吗？好，接着后面把 X1 跟 F2 用 dataFriend 这个函数我们学过嘛，对不对？把它变成一个叫 df 的东西，这个 df 显然就是一个 dataFriend， 对吧？如果我们看 head 的话，它就把 X1 跟 X2 把它合在了一起。好，那现在关键在哪里？我们的 data 是不是就很像这个 dataFriend？其实下面都不用看了啦，我们如果真的要改这一题的话非常简单，你只要干一件这件事情，就是 X1 显然就是 SBP， X2 显然就是 BP， 我们只要把程式码改成这个样子，这一题其实就解决了。我们把它井号起来好不好，你把这里改成 data 里面的 SBP， data 里面的 DBP， 全部从头执行到尾，注意一下它的 range 就已经变成 SBP 跟 DP 的范围。你如果只是要修正这个 X1 X2 这些描述，这个你可以在 plot 这个函数里面给它跟前面这里一样的描述啊， ylab xlab main 等于什么，这样是不是就修正完了？好，当然啦，我们如果示范只是教你这样子改的话，那这个教学是无效，我们要一行行看好不好。我们来看他到底做了什么事情。不过我可以跟大家讲，抄别人的程式语法就是这么简单，稍微观察一下对方的程式语法在做什么，做出了什么东西，对不对？ input 是什么， output 是什么，把 input 改成自己想要的结果，通常就是你要的，这样可以吗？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 xdf 这个东西产生出来之后，它的关键在什么。这里有一个叫 dense color， 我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但是你如果不知道，其实你可以打问号 dense color， 这里会告诉你 colors for smooth density plot， 所以这是一个给图片它一个 smooth 的这个密度，这样知道吗？所以这个东西铁定跟那个前面那个什么 smooth scatter 是一个很像的东西，而且其实给你超程式码这个人在这里其实给了你一个很好的注解，使用这个函数去得到每个 point 的 density。按下 run 了以后，我们获得这个 x， 哦，就是一堆颜色了嘛，对不对？这是颜色，对吧？这是颜色，看得出来吗？它的颜色是什么？从 black 到 white， 从 black 到 white， 所以你会注意到它的三个色码都是一模一样的，这样可以吗？它的三个色码都是一模一样的。好，然后接着 color to RGB， 这是什么？这个函数放下 x 之后，它变成了数值加上 EL， 所以你的这个东西就是把颜色在数值化，你产生 density of， 就是你产生密度颜色密度之后，你再把它转成数字，所以这个 degree of free 这个 DF 这个 data frame 里面的这个 density 是不是就是，哦，这个不好意思，我现在重新再执行一次，这个 density 就是我的颜色的密度，它的 histogram df 里面的 dense， 你会发现它介于0到256，你可以用 max 跟 min， 那个 max min。 好，所以数值越大就代表它密度越高，对不对？数值越小代表密度越小。我们可不可以产生一串这个颜色的这个向量？好，现在下面这一行就在产生了颜色的向量，这个显然是个蓝色，为什么？零零零零，红色、绿色都是零嘛，对不对？九九是不是就是蓝色，深蓝色？好，接着这个呢，黄色、绿蓝嘛，对不对？绿蓝是黄色，这样可以吗？好，这个呢，这个颜色比较看不出来，这个就算了。我们这一行程式码主要是在产生一个东西叫 colors， 这个 colors 是一个一到二五六，从蓝色排到红色的一个颜色的序列，
按照就是按照这个密度从低排到高的序列，我们是不是可以把 df 里面的 dense 当做索引函数索引值，去呼叫第几号索引就要第几号颜色？这样我们是不是可以把 df 的 color 把它放上去？现在我们的 data frame 就是有 color 的，这样可以吗？好，所以现在 plot x2 x1 对 x2 做预测，接着 data 是这个，然后呢它的 color 就等于 df 里面的 color， 这样子我就把颜色着上去了，这样可以吗？好，我们来做个小实验好了，最后一个是红色嘛，对不对？我们故意把最后一个改成黑色，叫零零零零零零，这样可以吗？然后我们再重新执行一次，看到了吗？中间就被我改黑了，对吧？好，那举例说，我想要由蓝到黑呢，由蓝到黑，我就把中间都删掉，然后再一次由蓝到黑，啊，这个实在是看不出来，我们把由深蓝改到浅蓝好了啦，不要由蓝到黑。浅蓝这里 A0 FF 这样好了，这样大概是浅蓝。好，这样看起来有没有看起来好像很厉害的样子？这样可以了吧？所以这个程式码还蛮好改的，对不对？你想要改颜色就在这里改一改，你想要看你自己调什么颜色都可以，有序列性的调颜色，这样可以吧？然后整个每一行程式码我们了解了，对不对？这样这串程式码就为我所用了。以后我要画出这种图，我就知道去哪里抄。这样可以吧？好，来，接着我们来上我们的这个第三个小节，今天的最后一个部分。今天的最后的部分是要教我们画 3D 的图形。好，注意哦，我们 2D 的图形我们现在已经画非常会画，炉火纯青了，颜色也会调，东西也会加，对不对？然后比较常见的统计图 Kaplan-Meier curve、RC curve 都画了，对不对？然后那些基本统计图当然都会画嘛。还有什么我们不会的？ 2D 的图仔细想想，好像没有什么我们不会的嘞，对不对？还是你们讲出来，你们看过什么 2D 的图我没教过的吗？好了，我跟你们讲，一定没有啦，因为任何一张图你都可以用刻的把它刻出来嘛，不过就一些长方形，然后一些线条组合嘛，对不对？你用刻的一定都刻得完，对不对？好，现在问题只有一个 ，3D 的图我们不会画嘛，对不对？所以今天我们要教大家画 3D 的图形。3D 的图形啊，这个注意一下。3D 的图形其实非常常出现在医学期刊哦，因为有时候你东西就是要 3D 啊，这样知道吗？你就是有三个轴啊，这样可以吧？好，我们来看一下 3D 的图啊，它出现在医学期刊上最常是被应用在集群分析，像是左边这个图，空间中有三个群落，分别是不同的种族。这个图哦，这个是这个 genetic 分析的这个图啦，这个我们就不讲它意思是什么了。我们就只关心一件事，在 R 里面我们怎么画 3D 图形，好不好？来，首先我们先运用内建的 IRIS 资料集。我们要怎么把内建的资料集叫出来呢？我们以前叫资料集都是独档嘛，对不对？我们现在看一下哦，来，我们现在故意把它清空，清空了之后你注意看哦，当我打 data 括号 IRIS 的时候，注意 R 里面有非常多的范例资料集哦。IRIS 这个资料集是一个这个鸢尾花资料集，它描述150个样本，每一个样本的花卉的这个种类，它总共有三种芽属，这三种芽属的花瓣、花萼的长宽，所以总共是一个150×5的一个资料集，这样可以吗？用 data 这个函数，注意一下右边是空的哦，用 data 这个函数可以把它叫出来，然后我们可以按 head 看看这个资料集长成什么样子，这就是我们的 IRIS 资料集，我们可以用其中的。来注意 colors， 我们这是最后一个变相是它的芽属，对不对？我们把它转成 as integer 之后，它的色码我们可以把它改 colors， 2就是红色，3就是绿色，4就是蓝色，这 R 里面的色码，如果你不喜欢用，你可以把它改成自己喜欢的颜色，这样可以吗？不过这个没有那么重要。接着我们来画一张张 2D 散布图，这个 par mfrow 这个就是我把那个右边的画图区分割成2×3的区域，对不对？然后把它全部画出来，散布图这个就不用教你们怎么画了吧，对不对？画完之后你发现，哎，哦，这个图有点小，我们看这个讲义上的图好不好？这是不是完全把它画开了？好，画完这六个图以后，
C 四取二嘛，对不对？任两个轴，任两个轴 C 四取二种图。画完这些图之后，我们很明显的发现一件事，就是这两种花比较接近。那我们现在希望把这样的结果放到 3D 的三部图上。好，那我们现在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好了。根据这样的 data， 总共有四个轴嘛，我们应该舍去哪一个轴？可没有人有 idea？我们该舍去哪一个轴？哦，大家都没有 idea 哦。来，我们给大家给一个观点，要舍去哪一个轴比较重要？显然，这两个轴你可以丢掉一个轴，为什么？因为这两个轴几乎是相等的啊，这样看得出来吗？它们几乎有线性，它们线性关系非常的强烈。所以，如果今天三个轴我要舍去一个轴，我要舍去有线性关系的那个轴。这样可以吗？所以这两个轴我们可以舍去一个，这样可以吗？剩下的都可以很好的分开啊，这两个轴完全只要一个轴就够了，那完全没有必要两个轴一起放，这样可以吗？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画 3D 的三部图，我们可以用一个 library 叫做这个 Scatter Plus 3D。好 ，library Scatter Plus 3D， 然后来 x y z， 我们本来三部图只能放 x y 嘛。现在我们的 Scatter Plus 3D 可以 X 等于这个 X Y Z 通都可以放上去，颜色还是 Color， 然后按下 Run， 好，我们把它清空好了，不要把那个绘图区把它清空。好，看到了吗？这是不是就是我们在三度空间看到的 X Y Z 的三部图 ，3D 的图？不过我问一下各位啊，这图看起来是不是他妈丑？可以吧？这图看起来是假 3D 啊，对不对？它还是 2D 啊。对吧？没有人觉得这看起来像 3D 的图吧？当然了、啊，我们的 3D 绝对是假 3D 啊！但这个套件实在是太烂了吧？它画出来 3D 图真的一点都不像 3D 耶、欸！好，当然你可以这边改一些角度啦，好不好？主要改成50度，哎、欸，我们这边改成90度，哎、欸，90度好了，再重画。我、哦、操， 90度这完全不能看了，70度好了。完全看不出有什么不一样。好，所以说，没有这个散步这个不好了、啊，好不好？所以我跟你们讲，这个我们再介绍一个另外一个套件，这个套件就比较厉害了，好不好？这个套件 RGL 这个套件啊 ，RGL 这个套件很厉害哦。我们再做一次刚刚那件事情，好不好？来，我们把它放到这里来。好 ，RGL。然后这个等一下，我们刚刚的 color 这里，我要再画一次 color 在这里嘛，对不对？好，然后这个RGL 这个套件，我们来试一下 plot 3D 这个函数。好，注意哦，我就只有打这几行而已哦。当然你要先下载 RGL 这个套件了，好不好？我就这样打这几行哦，玩一下 run 哦，大家看一下，这是不是看起来好多了？我可以拉到一个我喜欢的角度，对不对？这是不是看起来像 3D 多了？这样可以吧 ？3D 的重点在哪里？重点会动啊，这样可以吗？我可以拉动啊，这样可以接受吗？好不好？这样我是不是画出一个 3D 的图了？我可以手工拉到一个我觉得爽的角度。我再把它截图截下来嘛，对不对？当然也可以不要那么的没有格调啦，截图也可以用电脑截，可是至少我可以拉到一个爽的图了嘛，爽的角度了嘛，对不对？好，所以你应该觉得酷多了。我们再来给它一些进化好了。好，我们现在今天最后一个练习题已经出来了，我们今天课好像上的比较快齁。今天的就是首先你要先把 RGW 这个套件把它下载下来，灌到自己的电脑里，你会发现这个套件要载的东西很多，因为这个套件那么厉害，对不对？它需要下载很久。好，这个啊，来，我们来先把这一串复制贴上好了，看一下刚刚是不是只有到 Plus 3D 这边就结束了，刚到这里就结束了嘛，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下面在做什么事，好不好？哎，等一下是在这里，下面在做什么事？我们首先把 XYZ 画到这里之后啊，
我们下面还给它 COV， 这个我们把刚刚这笔 data 这三个变项，把它产生一个变异数共变数矩共变数矩阵，这是变异数共变数矩阵哦，变异数共变数矩阵，然后再把三个的 mean， 三个 variable 的 mean 把它算出来，这个是三个 variable 的 mean， 然后用这个函数把这个你们就抄就好了，你们不需要会，你们就只要抄就好了。这个时候我是不是产生了一个这个东西？这东西是什么我也看不懂，然后接着 plot 3D alpha 等于 0.2， 这就是透明度了，好不好？然后这个 color 等于 box， 按下 run 之后，哎，等一下，靠，我们 重新全部执行。哎，你会发现现在啊，我的点是不是被一个空间中的一个等于说椭圆体把它框住了？好，现在我要做一件事情。现在啊，你现在看到我画的这个椭圆体，是把所有的点都画到同一个椭圆体，对不对？这个椭圆体其实就是它的 mean 加减 95% CI， 只是啊，它现在有三个轴，所以是用 VCOV 来画的。这样看啊，变数共变数矩阵。现在啊，我希望的练习啊，你现在全部复制贴上下来，你就可以画出刚那个三部图了。我现在你画出来是长这样子，这样可以吗？每一个花的种类都有一个 specific 的椭圆体去包住它，画出它的平均数加减 95% CI， 这样可以吗？我希望你画出了这个哦，好不好？那我们现在就开始练习啊。好，刚刚这串程式码可以帮助我们画出，画出这个图。我再重做一次，可以帮助我们画出这个图。那这个圆饼显然就是那个所有点的这个平均值跟它的变异数画出来的，所以我们如果要画出每一个那个小样本都要，就是每一个花种都要把它画出一个自己的图的话，我们就要计算三组这个平均数跟变异数的组合，对不对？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要怎么做。我们在这里用的是不是，看一下在这里用的是不是所有的花，我们是不是可以把它改成这里，然后一到，我们把它用 levels， 把它 tables， 好，是不是总共有这三种花？我们是不是可以把第一种花用索引函数把它放在这里，等于等于第一种花？然后在这里是不是一样可以把这一行把它贴过来，索引函数，索引函数，好，索引函数，好，然后我们把这个叫 VCOV1 点 2 点 1， 然后这个是点 1， 点 1， 点 1， 然后我们第一个花种的颜色是 red， 好，我们再重画一次。哎靠，怎么会这样子？不给面子哎！发生什么事了？哦，我这边忘记改了点万了。好，我把它全部再清空一次，再做一次。好，是不是第一个这个红色的地方已经被我拉上去了？所以下一步我就是要把绿色跟蓝色的也标上去，对不对？绿色跟蓝色怎么标呢？哎，很简单嘛，这些部分。点 tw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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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然后接着放第二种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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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然后我们的颜色变 green 嘛，再做一次。好，这样第二种是不是也上去了？接着就第三种，这样可以吧？再复制一次。好，第三种，第三种。好，其实这样子一系列练习，只是希望让你知道说，哦，这个在 R 里面你要作画，其实就是一点一点把它加上去，这样就可以了。然后找程式码来抄，然后用到自己的 data 上，其实就是这个样子而已。我们全部重新执行一次，
好，我忘记把那个颜色改掉了，这里应该 blue 对不对？好，程式码看起来很多行，可是每一行都是有逻辑的。我们现在是不是把这个图给画出来了？这个图就是一个就是我是觉得就是还蛮好看的啦，就是 3D 三部图我目前看到觉得最好的一个图这样子。好，那所以说你要用到自己的 data 上也不会太难这样子。好，我们今天课上到这里啊。我们今天我们的这个这学期的那个就是这个学期的那个资料视觉化就画图的部分就上到这里。我们下一节课开始学演算法。演算法听起来就有点难啊，对不对？其实不会啦。假如说一开始我会教你们，这个逻辑思维规啊，有没有人可以带公式把答案算出来的？有人可以找到公式的话，可以来找我。啊，其实不要来找我啦，干脆去诺贝尔奖那边跟他讲好了，一定找不到啊，因为没有公式解。我们下一节课开始会教演算法这样子，然后会教后面会教一些机器学习的一些工具这样子。好，那我们那个。这节课学到的重点其实只有一个，我们上到第九节课，我们学到最重要的重点就是第一个画图啊，在 R 里面是可以一点点加上去的，程式码很长没有关系，我们每一行都了解，我们一点点把它加进去。第二个，我们学到就是如何抄程式码，抄程式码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啊，在这个写论文的时候抄袭可能会有问题，这个写程式码我还没有看过哪一个人不是用抄的。这样的啊，就是用抄的赶自己的。我们不要讲抄袭啊，我们讲致敬，好不好？这个反正这个写程式码就是不断的抄啊，把效果赶自己的这样子。好，所以我们今天的课大概就上到这里啦。那个我们就期待下一节课，我是蛮期待那个下一节课开始的内容啊，因为下一节课开始内容我觉得比较有趣，这样子，不再是单纯的只有程式的练习，而是有这个就是有一些数学啊一些部分这样子。好，那有没有人要讲话的？好，没有，那我们就这样咯。好。